叔界，是他爭表會表決移民路線表得快，快手齊齊向北走，右太變左太，調轉頭死又重於泰山，我話輕於鴻毛，接晒就踩涼鞋，手拖手行路。有個偉大同志話過要搞新意思，佢住響皇后大道，都唔嗰座，為何無皇宮？無端白事改名叫做羅大佐，我話佢想將工廠喺上面開間分所，偏的開國資本嘅北上爭取做個停燈，鄉音夾雜捲起舌頭，見客咬住牙關，率精的我普通話口語標準可以用品，溝通之上乃 cam 對白，卻笑我是陀產，我標準表色的我突然做了表哥派，我是表哥派，表親有表態，頭定要擺姿態，一定擺姿態，表弟表妹表舅為何害怕表叔界？只是表叔界，是他爭表會表決移民路線表得快，就表得快，踢過深圳，賭過廣州，每隻港幣99，喺度穩陣搭通天地去揾炒樓大黑手，閒堂開放出後省港澳地產業計款，接送出入鋪張當然坐 AM 大皇冠，老表自稱河南幫，我係香港新治安，紅星曲隻佢哋最勁，直航大飛，我哋夠癲，得過且過捱過嘆過衰過錯過，不過都未死過，大做細做黑到白到，問你唔掂去咗邊度？中安以裏出走的好漢，怎麼經咗地計？空屋買賣賭本可變大，勝過每日遊街。中軍君與公安都必敗，手中怎會被砌？不管聖上三星級偶像，我有我崇拜。我表親表戚都會自然認作表哥派，代表表親有表態，人人亦要擺姿態。做表弟表妹小輩學人跪拜表叔界，大家表演這人圖團圓大氣表得怪。無證媽媽要表姐御靈，無證爸爸要表哥堅勁，無情大唱I was born in Beijing。六大騎兵收埋嘅特區外勞叫青青，四奶唔包三奶唔包，走翻嚟包二奶。表一表吉表乜唔理3721，只在乎揾夠就走，不在乎做牛扮狗，平平凡凡9搭8，企櫃坐行8搭9，屈能實質不人格，都唔知佢噏乜。